像这种电饭锅维修起来非常简单，电饭锅煮饭老是加生，更换这个瓷缸就好了。更换的时候非常简单，这里有个小铁片，直接把它拉出来就好了。电饭锅通电没有任何反应，顺着这个插头找到这个185度的温度保险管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电饭锅煮饭一会儿加热一会儿不加热，找到这个温度开关，拿下面这个退点用砂纸给它打磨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电饭锅能煮饭，但是不保温，更换这个保温片就好了。像这个温度保险，在网上买都是几块钱，有动手能力的都可以自己维修。觉得视频对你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